无论是提升预算或者是提升更多的方法。画面上是基隆市长谢国梁与副议长杨秀玉跟议会各党派的多位议员一起来到新北市这家有配送基隆和双北学校午餐的大型中央厨房，共同进行深度参访。大家都穿上专业的防尘衣帽，进入中央厨房各区仔细听导览人员解说，包括环境设备动线、进场食材的温度把关，现场也示范检测瘦肉精。那其实有很多厂商其实都有开发出一样的试剂啦，那其实它很简单。那它比较特别是它最后检测出来的结果它是双线，双线是阴性。双线是阴性。双线是阴性。对，很特别啊、哦。就跟我们一般可能最近之前疫情的那个瘦肉精那个叫什么 COVID-19， 对对对，快筛很不一样，它是双线，双线代表它阴性。好，那它需要跑大概10到15分钟，可以得出一个结果。我们这个可以说，对于我们的食安问题，一直都非常的苦恼啊哈。那我们也是一希望能够学习双北的模式，能够把它做得更好。那确实，现在双北有很多中央厨房等等，他们做的很多东西都可以给我们基隆做借鉴。总之，我们是有心要让我们的这个营养午餐变得更好，但如何来做，我们希望寻求更多外界好的意见来给我们指导。另外，市府和议会也马不停蹄地再到供应五所学校营养午餐的瑞芳国小中央厨房进行参访，希望透过观摩交流，作为基隆实际运作的经验参考。其实这整个过程当中很重要的两个点，一个是我们跨局处跟卫生局跟农业局的合作，因为这个食安监控平台对于任何一个午餐的那个监控，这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今天卫生局跟农业局代表也有过来这边，也特别谢谢你们。那第二部分是因为我们给家长也比较方便的，我们教育局有开发一个 app， 那这个部分家长在透过这手机的 app， 随时可以看到他今天小朋友吃的是什么东西，那他可以看到运送过程那些所有监控的资料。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让家长一起来关心，这是目前我们觉得在我们在跟家长合作这一块比较紧密的地方。我们希望说我们地方政府在于整个这个午餐费用上的呢提高，能来扩展到我们有中央厨房来供应我们地方各学校的这个营养午餐，我想是在食安上是比较安全的一个保障。那我们今天就到这个瑞芳国小来看看，瑞芳国小他们是一个有学校提供场地，有外面来委托的一个 OT 方式的经营的一个中央厨房。那我们希望说在有外与外 OT 中央厨房的情形之下，我们既也有各校的一个所谓的厨房的这种情形之下，可否也来比照由委外来经营，他们专业的厨师或者营养师，或者是种种的一些所谓品管上的问题、食材上的安全的顾虑问题，我想这是我们可学习的地方。我想双北一直都是我们学习的对象，但是基隆是从我上任以来，我们也碰到了一些问题，也寻求改善，然后也努力的在思考如何做得更好。那议会也有很多专业的建议，所以我们就决定说要来双北学习考察，然后借鉴各位的经验。那期待今天的经验能够谢谢各位帮助我们，让我们在基隆可以让营养午餐做得更好。目前营养午餐与食安是基隆市府跟议会都很关心的议题，希望透过这次的参访来提升基隆营养午餐各方面的品质，包括午餐供应量的最佳规模、配送安全流程以及专业人力的进驻服务，都是参访学习的重点，让基隆的学校营养午餐运作模式能够更加完善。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